摇滚的全新编曲方式来作为伴奏，所以今年的花火会非常的精彩哦。手机按下录影，我们还有45秒。45秒，我们要跟2020说慢走不送。我们有许多的挣扎，有许多的悲伤，当然这个世界也迎来了许多新生命。这个世界总是会不断的前进，如同下一秒即将到来的2021年。但是记得我们一定要有信心，一定要有信念，一定要充满爱。现在距离2021还有25秒钟，我们稍后请把目光转向101哦。我们以101上面的数字来喽，20、19、18、17、16、15、14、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2020慢走不送。Happy New Year， 新年快乐！祝福台湾，祝福全世界，祝福所有的朋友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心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序章，我们告别2020，迎接2021，这是我们的第一声间。让爱拥抱世界，让希望拥抱未来。金色系数主色调，象征台湾灿烂的文明和多元包容。首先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第一个篇章，我们向防疫英雄致敬，全面齐心，向前行。白色冰火代表辛苦的医护人员，内心红色系的色调代表英雄们的热情、热血与勇气。谢谢你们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第二个篇章，我们携手世界向前行，台湾 can help。360度立体特效轮状烟火环环相扣，象征台湾携手世界，串联资源，圆满合作，全球一家 We are the world, tomorrow will be fine。现在进入到第3章，幸福关怀，未来幸福向前行。现行的烟火交错分发，代表我们对环境的友善爱护；橘红色呢，也代表生命的萌芽。落叶一就代表我们相遇。2020，我们要有不好的事情都随一些美丽烟火绽放开来。再见了，2020。现在我们进入到最终章。精彩台湾，无限可能，爱与希望向前行。璀璨的烟火，大面积、多面向，从台北101同步齐发，发向全世界，发到你我的心里。爱与希望的绽放。2021台湾，虾米都唔惊，大家加油，做伙向前行。
谢谢101的团队，谢谢你们。2021我们形象增加。大家应该都拍好拍满了，现在我需要你们的欢呼声，给所有辛苦筹备烟火的台北101的朋友拍拍手，谢谢他们。谢谢你们，我们一模一模装上去，为了就是现场你的感动，谢谢你们。市长再跟大家说个新年快乐吧，大家新年快乐。谢谢台上所有长官贵宾，台后的工作人员休息一下，萧敬腾就要来喽。